得浪漫呢，最重要就是得真实，不要虚假的，不要太做作的。然后年轻的时候，当然浪漫的本钱就更大，这也是我觉得这次这两位演员给我很大的一个冲动。大家好，我是杨洋。这个角色他是一个喜欢鲜花的人，而且他和女主角呢是在花店认识的。那这样的一个故事呢，是等于是是一个很奇妙的，又有点神秘，又有点那种小的一点，就有一个魔幻的冰箱，和那个魔幻冰箱里面突然出现了一瓶茉莉清茶，就是这样的一瓶茉莉清茶引发的整个恋爱中的这样的一个小的故事。我觉得它更像是初恋的感觉吧，就是那种既懵懂又神秘，而且又有点清新，就喝的时候就像恋爱中的那种会有点微微的那种甜的感觉，微甜。对，